西游记第53回，缠主吞餐怀鬼孕，黄婆运水解邪胎。出门在外，万事都需要小心谨慎。你看唐僧和猪八戒就因为麻痹大意，现在是摊上大事了。他们一行四人在战胜了独角四大王之后，继续向西行进。在走路的过程中唐僧和猪八戒因为口渴，就打了一瓢河里的水上来喝。然而没过多久，唐僧和猪八戒的肚子竟然是大了起来，看起来就像是怀了孕一样。孙悟空急忙找当地的人询问这才发现玄机。原来他们已经来到了西凉女国，这个国家全是女的，没有男人，所以要生孩子的话，就要喝一瓢子母河中的水，3天之后孩子就生下来了。唐僧和猪八戒喝的水正是这子母河的水。如果你不想生孩子呢，也行。正南方向有一座山叫解阳山，解阳山上有个破儿洞，破儿洞里有一口落胎泉，喝一口落胎泉里的水，身上的胎气就解除了，也不用生孩子了。然而不幸的是，最近来了一个叫什么如意真仙的人，霸占了这个破儿洞，除非交钱，否则不让别人喝到泉水。孙悟空当然没有钱来买这泉水了，不过他还是飞到破儿洞，想说2句好话让真仙通融通融。谁知道这真仙一看见孙悟空，立刻就发了火。你应该还记得之前的圣婴大王红孩儿吧？而这位如意真仙竟然是红孩儿的叔叔，牛魔王的弟弟。他早就听说红孩儿变成了善财童子，不过真仙却认为在观音菩萨那儿做一个公务员，远不如在山里做大王逍遥快活。现在呢，坑害自己大侄子的恶霸孙悟空竟然是主动来到自己的面前，这岂有放过他的理由？真仙拿起如意钩子就来和孙悟空打作一团。明面上孙悟空在和如意真仙认真交战，暗地里他却早就布置好另一套方案了。他让沙僧人不知鬼不觉地慢慢靠近落胎泉，把泉水偷了出来。眼看沙僧已经取好了泉水，孙悟空也就不和妖怪多做纠缠，他一下子就把真仙推倒在地，然后把如意钩子也给抢了过来，就像撅筷子似的，把这钩子撅成4瓣，扔在真仙的旁边。最后呢，笑呵呵地回去给师傅和猪八戒喝落胎泉水了。现在让我们来回忆一下，西游记之中哪一回和这回最相像呢？无疑是第23回，三藏不忘本，四圣试禅心。在那一回当中菩萨们变成了姑娘来诱骗师徒4人，结果呢，这猪八戒色心大发，最后被菩萨们捆在树上作为惩戒。而在这回当中呢，则是唐僧和猪八戒一个不小心，竟然变成了怀孕的孕妇。这2回让我们读完之后不禁心情舒畅，莞尔一笑。是如果《西游记》是一直打打杀杀的到西天，读者们的小心脏也是受不了必须得有这样的情节来放慢一下节奏，舒缓一下心情才行。那放松之后，唐僧师徒要继续上路了，前路之中会有怎样的精彩呢？咱们下回分解。